他真的是把语言跟文字还有情境都掌握到非常的好。那我们在从过去呢，从人类好开始发展以来呢，就一直希望我们能够用文字的方式或用语言的方式，把我们所知道的事情或所了解的状况呢，来什么来传达给其他人知道。因为什么，语言是我们在那个年代里面认为最好最有效的工具。所以我们在整个人类的历史上面，我们一直在练习怎样用语言，怎样用文字来掌控我们的运作的方式。那就我所知道的，陈老师的这个以外呢，在我们这个方面呢，在语言方面大概最有吸引力的就是相声嘛，哈，那这个说书的在古代。但是随着我们的科技的发达，我们现在目前网络还有影像这样的东西呢，已经非常的容易，那变成说这个语言跟文字的运用好像要慢慢应该要什么，应该要撤退。但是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人，我们在座的对吧，都是在这样的被训练的情况下被训练出来的，而且我们一直把被要求，我们希望用这样的方式来传递，所以我们也会继续用这样的方式来处理相关的事情。但是实际上这个变迁呢，已经随着我们的科技的发达在转变。那这里边一个蛮重要的，实际上我们在感知外面的这些事情，因为自然界的东西我们只有眼睛哈。那我们因为在过去的以人为主的运作情况下，我们就被认为或是被训练成我看东西就是以人为什么为主体，只要我看不到的，我感受不到的东西嘛，都没办法进入到什么到我脑筋里面来。但实际上我们的眼睛呢，这个叫做水晶球是吗，是一个叫全像啊，像陈老师提到全像法，是你外界的影像全部进入我们的水晶球，在我们的视网膜上面，我们是呈现是全像的。但是因为我们过去的训练的关系呢，我们会把我们需要的保留下来，不需要把它排除掉。我在开玩笑说，是吧，在我们心里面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警备总部，白色恐怖的警备总部在把守我们的很多事情，所以变成有很多事情都被我们排除掉。但是我们也都知道，在以前在传递这些讯息里面，我们觉得最好的在很早以前我们要绘画嘛，绘画可以把很多细节的东西展现出来，也可以展现我们人类的经过你的经验，经过你的运作，或者很多你的意向，你就把它重新排列出来。但是要达到这样能力的人并不多，而且要会一幅画不是很容易。到了我们开始有照相的工具的时候，我们开始用相片开始在保留这样的东西。那当然我们广告以前就听说了是吧，就是你傻瓜我傻瓜你聪明啊，这个用照相机来记录我们东西的事项。但是现在目前我们现在目前在网络上真的有个叫 Google Earth 这样的一个卫星影像的一个网站啊。那现在目前其实除了这个 Google Earth 我们台湾也有用无畏二号把台湾的影像给把它整理出来，这样好像是UR Map 啊，这样的一个台湾的影像方面啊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在影像方面的处理都非常的好啊。那我们也知道，在我小时候，应该我们在座大部分都一样啊，很喜欢看卡通片，那用动画的方式来做呈现，那到现在，我们很多人也都很喜欢看电视、看影片，因为它是一个什么叫做全息，你要看什么，要呈现什么，其实都比较容易。但是呢，我们就从小或者我们在国中小，我们从我们开始认识自己、了解自己以后，我们被要求或者一直在训练，我们要怎样把它转换为文字的方式或语言的方式来流通。那
我们过去呢，尤其是过去以考试为主的运作情况下，有关于空间跟影像的连结方面呢，就变成我们很多人变老不敢去碰触的一个部分了啊。尤其是我们的在传递这个部分里面，国中高中的地理啊，那至少就变成只剩下贝多芬的情况下，那我们对空间影像的运作的部分呢，其实我们需要来加强。那我今天呢，就用这叫郭二十啊，当做一个媒介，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大甲溪的生态的状况。而实际上呢，在这里面呢，有很多东西，陈玉成老师已经刚刚把它大部分的一个架构都已经讲。那我这边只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说明啊。那这个郭二十呢，哈，现在目前只要我们再进入到网络里面哈，我们只要打 Google 哈，再打叫地球啊，Google 地球，好，那我们把它搜寻以后哈，这个网站呢哈，我们就可以download，现在是免费的哈，免费的可以download哈。那只要你有电脑都可以使用。那我们如果刚刚看到，这是一个最小的情况下，在一个全球角度上来说，我们台湾几乎是看不到的。好，如果我们把它放大，我只要用滑鼠把它弄的话，当它进入到整个全球，整个地球是整个荧幕之后，我们台湾是非常小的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，我们把移动的话，就可以转了。陈老师刚刚有提到过说，在这整个太平洋的区域是一个环地太平洋火圈。那这里面呢，在美国这边的西部这边，我们就知道有两个大的城市，一个城市叫什么？北边叫什么？旧金山，南边这边叫什么？洛杉矶哈。那我记得我们在座应该非常多人会跟我印象，有一部电影叫做《火山爆发》，有看过几句头，还蛮多的哈。他在说的是，洛杉矶的街头啊，在裂开、在张裂的情况下，火山从什么爆发出来啊？那当然有的什么，有的人就什么就感受到了，有的人就感受不到。那这里面电影里面什么，就是有一个什么，有一个比较敏感度比较高的人哈，他就知道说这件事情可能会发生，但如何来引起大家的注意，而且嘛来注意。那这部电影呢，就要提醒美国人。在这样的一个所谓火圈的这个地方，在张裂的这个地方，随时都有可能会有火山爆发的情形。尤其是1980年代，旧金山这个地方发生一次非常重大的地震，因为高速公路都受到严重的损伤。那如果我们从这样一个角度来看的话，这个地方在张裂，所以什么？所以这个什么？这个整个太平洋是往西在移动。那这个移动里面呢，我把它，我们就最明显的这个夏威夷群岛啊，这下面有个岩浆在喷发，所以移动过于什么，在喷发，这样移动什么，在喷发，就产生了这个整个夏威夷群岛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知道，如果说以前你会注意的话这个长度像这样是2860公里了也就是说从开始。所以说还更远了我们的一个岛一个岛，这个太平洋海板块一直往西移动这个岛屿一直产生。那现在目前新的这个地方在喷发，就是目前夏威夷最大的岛，这个活 火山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是有好几个在喷发的，现在目前一直在喷发的情况。那未来这个太平洋海板块还会继续在往西走。那往西的情况下，就撞到了这个区域那撞到的区域里面，我们就知道最南边这个地方呢，就撞出了所谓的马里亚纳海沟，地球上最深的一个地方，撞下去的往下凹进去，把西边的冲上来，就变成这一连串的这个小岛。那当然这个小岛里面所谓塞班岛、关岛就在二次大战的时候都是非常有名一个岛屿。那网点呢就延伸到什么？到这个整个日本的南边。那当然在这里面呢，一个更有名的是去年的311
好，那么这个地方转的时候，一个错动又产生了日本的大地震哈，去年311哈，现在目前第一罗生呢产生了什么？这个海啸哈，造成非常大的问题哈。那这样的一个什么？这样的一个菲律宾往这样一个太平洋板块的挤压到这一块什么？叫做菲律宾海板块，再继续挤压过来以后呢，挤压到欧亚大陆板块啊，台湾啊，跟这个琉球跟菲律宾啊，就台湾把它挤上来。啊，那刚刚陈老师有提到过了，这个撞击的地方嘛，就是花东纵谷啊，这个地方海岸山脉是属于什么？属于菲律宾海板块。那这样的一个菲律宾海板块是由什么？由东南往西北移动。那一样，在这个地方有一个什么？有一个喷发的地方啊，那喷发出来，这个是什么？绿岛、南屿、巴丹，它不一样群岛。那现在目前的情况，我们看到，如果说来看一下这个什么，这个海岸山脉，它不是一条像中央山脉一个完整的嘛，它是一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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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接起来的，是一个岛一个岛撞上去，一个岛一个岛上去，撞上去什么？撞歪什么？下一个就撞上去嘛，再撞歪，这样嘛，是有非常多的岛，啊，撞起来的联合起来的区域。好，那刚刚陈老师也提到过，说这样的一个嘛，一个移动的速度呢，啊，在921地震的时候，啊，估计是每年7公分，那后来慢慢有很多很多的修正。我去年，应该今年了，今年五月拿到一个。从日本到台湾来一个访问学者，中研院访问学者的一个资料是说，现在目前台湾岛啊，每年是在缩短8公分哈、哦，哦，那这个数字的话，就比什么刚刚所说的那个更恐怖了哈、哦，每年在缩短8公分了，不是嘛？不是菲律宾海板块往北移动7公分哈、哦，是移动的速度撞上去以后，是台湾岛在缩短8公分。那是非常恐怖的哈，那当然对吧？这个挤压情况在嘛，对吧？你就是上升嘛哈。那上升在什么？在刚刚提到过了，这个花东纵谷这个地方呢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挤在一起的，只要稍微什么，稍微挤压什么，就错动，稍微挤压错动，错动是吧？所以这个花东纵谷这个地方呢，就一直什么，就一直有什么有地震，但是地震什么都很小哈，这个能量都散发光的什么都不会有问题。所以在911地震以前呢，大家觉得什么？花莲跟台中。不好住的，然后呢，经常地震的很恐怖。911地震以后呢，就发现说，花莲台中很安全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它一直震一直震嘛，都不会有大地震嘛。但是你一直压一压一挤挤挤压什么，挤压越抬越高，对不对？像我们的手臂，如果说西部这个地方，这个非常厚的地壳很重，一个什么受不了一个断裂，那什么就是一个断层的错动。就是921大地震，那这样的一个错动呢，对吗？就产生刚刚那个模型里面所看到的，就是这些断层。那这个断层在我们中部这个地方呢，哈，啊，这是非常有名的哈，有几个断层。第一个断层是什么？是最新的，我先把这个关掉好了，因为这个影响哈，道路也把它关了，这样的话就很清楚哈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大肚山的西边，对吗？一个非常明显的什么一个断崖的地形，这里嘛，这个断崖地形嘛，一直往北延伸，啊，延伸刚刚陈老师提到的嘛，这个所谓的美珍山嘛，就是在这里，啊，美珍山哈，啊，那我们一般各位什么都会地图都会浏览往北看哈，啊，因为在做地图的时候，每一个地方位置不一样，我们最快能够什么能够抓到。我们的位置的话，就统一会浏览向北，但是卫星影像呢很麻烦。我们台湾在什么在北半球，那因为阳光照的关系，啊，如果我们浏览向北看的话，什么它高会变低，低会什么经常变成高。所以说我们在看影像的时候，常常什么常常把它什么把它转过来哈，转成什么由北向南看，啊，那这样子如果我们这边的话看的话哈，这个铁针山对吗就会很清楚哈。我们再把它再移动角度哈。我们把它角度稍微把它移动一下哈，啊，就不会嘛，不一定要什么，要从垂直的从上面看，啊，好像是怎么听话，
啊，那陈老师刚刚在说的这个地方哈，就是这个铁镇山的边缘哈，就很明显的什么，就是在崩塌哈，啊，崩塌的情况哈。那这个崩塌的话，这个下面的话就是大安溪经过了。那本来这样的一个嘛，这样的一个台地啊，铁镇山这样的，像是我们在打铁那个那个平台啊，啊，它是实际上是什么？是整个跟什么？跟下面这个地方，再跟整个什么？整个大肚山是结合在一起的。那因为曾经有一段时间，这个大安溪不是从这边经过的嘛，是从这边过的，啊，把这个区域跟这个下面后面这个区域嘛，把它切割开来，这个外土哈，啊，这个整个区域切割开来，那这个又让这个嘛，铁镇山就很厉害，让大甲镇正好在什么，就在这个整个出来的这个口的地方。那我们从这边你也可以看得很清楚，从这个地方一直往南这一条线啊，一直到什么，到八卦山啊，对吧？这是一条过道线，就是陈老师在放的里面那个模型里面的所谓的彰化断层啊，或叫什么啊，有很多很多名称啊。那这个断层呢，是吧？就是最后一次形成的。那现在目前这个断层下面的堆积，那前一个形成的断层就是这一条，啊，就是九二一地震的时候所错动的一个区域。那在这个地方错动最难的地方呢，对吧？就在这个地方，啊，就在这里哈，啊，这个地方叫统头桥，啊，统头对吧？这个地方哈。啊，往北延伸啊，经过这个地方啊，再穿过这里以后，再穿过来的嘛，经过什么这个竹山啊，竹山在什么再过来啊，就这整个区域，也就是说，这个九二地震的时候，这个嘛，这个车轮埔断层是从南边到什么，一直到什么到这一边的话哈，啊，大概有100公里长，那这100公里长的西边的陷落。啊，东边的上升就造成了嘛，这个叫做台中盆地，所以整个本来是一样高的，东边上升，下面的嘛下沉，所以整个八卦山跟整个大肚山是由西往东慢慢的慢慢倾斜，啊，那就形成了台湾最大的嘛这个过道盆地，啊，那如果说我们都知道，如果说这个地方断层到这边的它。一般的话应该是要往北延伸，但是在这个地方呢，它是什么？会从这个地方什么断裂？啊，这个地方什么破裂嘛？就往东移动，移动呢什么？就从这个的叫做石冈这边啊，经过这个石冈坝，就是刚刚陈老师那一张断层的地方嘛，就在这里哈，啊，这个叫什么？叫皮峰桥。那冲过的话，这个大甲溪，这个就当时的影像哈，啊，这个一个错动的一个区域啊。从这边过来的嘛，就开始就要往东，那往东的嘛，就穿过这嘛，这个就石冈坝，啊，那石冈坝把这边的两个水闸门呢，把它冲破掉。这边你应该可以看到哈，这个是高的地方，这是矮的地方，中间这边有两个水闸门，就被什么，就裂开来了。这两个落差是什么？是10公尺，啊，10公尺。那这个下面嘛也上升了2公尺，也就是说。九二一地震的时候，台湾的一个地平的上升，就在这个地方就上升了12公尺，啊，12公尺。那这样的一个情况呢，还没有结束哈，哦，就是它从这边经过这边以后呢，什么就经过了嘛，整个的这个什么这个东势镇，啊，经过整个东势镇，那越过这个地方哈，哦，也产生了嘛，产生一个裂缝，就到这个地方来。那这个地方来的嘛，就产生了一个嘛，啊，那个错动。这个比较早以前的照片哈，我看看里面比较近的哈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历史哈，那个历史是2009，这个是最近的哈，2009你就可以看到哈，这个地方当它的嘛，当这个西边是没有的，是低的，东边这个地方断层经过之后，它上升了以后，这个大安溪它下切就产生了所谓大安溪的大峡谷，不知道有没有人去过？去过你去说，啊，哦，蛮多的哈，哦。这个有机会啊，
再过应该过去看一看哦，因为这个大峡谷经过多久以后会什么会消失不晓得。那现在有很多人如果拍了照片的就就可以把什么把它泼上来，所以我们这边我们这边只要可以看到哈、哦、这个照片哈、哦，可以就可以看到这个这样景观的一个照片啊。如果有人拍了把它泼上去，我们就可以看得到这样的情形。哎，让速度稍微慢一点吧。看一下哈，这个是什么？就是大峡谷的景观哈。啊，这个上面是什么？是本来九月底上面上升以前吧，是一个河床。现在上升以后，它整个下切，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嘛，大概什么？大概切了超过十公尺以上，也就是这个地方抬升就是超过十公尺嘛。那现在目前，那因为这个地方的地层一样嘛，比较软。大概只有200年到700年的时间，那个地方如果你去过那边的话，那个石头嘛，用脚踢哦，就可以把这个电梯踢出来哦，也就是它的胶结并不是很硬的一个石头，所以很容易嘛，就被嘛，经常流水的地方嘛，就被切往下切，就形成这样一个嘛一个峡谷的地形啊。那这个地方正好的在这个区域嘛。那现在目前就变成一个观光的圣地，很多游览车哈。那游览车在左转哈，那我们可以这样看了吧。现在目前，如果从过了这个卓兰大桥以后，我们就把这一个堤防路已经修好的，啊，就什么就到了这里来了，到了这个地方。啊，你看这边还有很多摊贩哈，啊，这游览车都停在这里，啊，从这边走进来呢，大概什么？大概只有不到500公尺，我们这边也有指标可以量这边的一个，你看应该有比例尺，我们比例尺这边，我们可以把它量一下哈，直线距离过去哈，只有500公尺，0.49公里，啊，所以是非常容易到达的地方哈，啊，非常容易到达哈。如果我们从这边出发的话哈，到那边大概1个小时就可以到，啊，那再走过去来回的话，大概2-3个小时啊就可以。就可以完成了，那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现在看到刚看到的情况。所以在这个九月地震的时候，最受灾非常严重的卓兰，也是吧，很重要的重灾区，因为那个地方什么，这个错动最大。另外一个什么，就是什么，就是越过这个山以后，是什么？是东势。那这个陈老师在九月地震以后，曾经去那边做个调查。就是一个以前收集的嘛，一个古祖古海的嘛一个区域呢，啊，这嘛被震垮了哈，啊，他再重新再整理的，啊，他写了啊一篇蛮重要的文章，啊，你有机会来看一下。那这样提醒呢，我们就问大家说，那为什么会在这个地方石冈水坝，就是在最北端的地方，它的错动最大？一江桥或者什么整个的嘛，南边的地方嘛，它错动嘛，就2公尺到5公尺，为什么在这个地方会错动到什么到10公尺？好，这跟我们刚刚一直在谈的什么，这个什么地体的变动啊，被撞击是有关的。当这个力量由东南往西北撞，它整个一样推到什么？推到刚好最北的地方，这一个断层，整个站台嘛，当然这个地方嘛是错动最大的哈。越远的地方，它的推力嘛，推得越远，对，错动就越大。啊，那这个嘛也不是什么，不是只有这一次而已，而且嘛已经是非常久远以来。啊，都一直这样的情况。那刚刚陈老师有提到过，火焰山、博科山跟九九峰，啊，都是一个砾石层的一个区域。我们来把它看一下哈，啊，这个叫什么？叫大肚溪。我这边把它关掉。啊，不是大肚，这个大肚溪哈，啊，当它从这山上把分塌下来的这个土石流。带到海边的时候，就在这个地方就堆积出了所谓的九九峰，啊，在草原这个地方，那这个九九峰呢，在什么，在这个九一大地震的时候，对吗？就剥落了嘛，
剥落了一层，啊，病人把整个秃了。在那个时候呢，对吗？就有很多人说嘛，说要把它做绿美化的运作，好，用直升机往上喷枪，啊，啊，那这是非常人为的想法了，啊，那这是在大肚溪这个地方。如果在大甲溪呢，这个地方它什么？它冲出来以后，就在这个地方，啊，我们就会看得到，对吧？就堆积出了嘛，有一个驼科山，刚刚陈老师有提到嘛，叫859爬不久了哈，啊，就是这个海拔高度。如果是在什么？是在大安溪它推出来的时候，知道吗？就在刚刚提到这个地方，啊，就什么？火焰山，啊，这边堆积的嘛，这个砾石层。那也就是我们中部的这个三个大河流，当它在嘛，在台湾的历史上面，就嘛，就开升最快的时候，崩塌最快的时候嘛，它崩塌下来的土石流，正好就在每一个地方嘛，就是嘛，金山部像这个地方是600多公尺，啊，那这一个头河在火焰山600多公尺，头河山是859，那个九九峰呢也在700多公尺左右。那如果说我们把这个砾石以前上面这边嘛被侵蚀掉的把它补上去，那也就是说，啊，在堆积这个砾石层的时候跟现在已经什么，我们台湾岛屿啊已经浮上来大概嘛，大概超过1000公尺，啊，已经超过1000公尺。那以前这个地方是一个海岸线，刚刚陈老师也提到过，如果说我们把这样一个海岸线呢，从这个地方往南的话，啊，一直到什么，到高平溪的出海出山的地方，啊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啊，就六龟这个地方的，啊，这叫什么？18罗汉山。十八罗汉山看起来就没有那么壮观了，啊，啊，像这个哈，这个地形哈，这样的地形哈，这个叫18罗汉山。它就是高平溪，它什么？它把上面带的土石流出了山哈，到海边地方所堆积起来。那这样子一个整个这样整个一条线呢，啊，就是说在这条线以西的地方，对吗？就是嘛，就是台湾岛浮上来嘛，在中间嘛，在堆积起来。那这条线以东以东嘛，就是真正的什么？真正的台湾岛。啊，所以我们大概就可以知道说，我们现在目前所说的土石流，如果放在台湾的历史上面，叫什么？小巫见大巫了啊！只是说比较麻烦的事情是，我们台湾在经济发展的过去的40年来，我们知道88水灾是继以前叫什么？87水灾以后再一次的重大的嘛，啊，这个土石流或者水灾的部分。那在这中间的过程中，81水灾、87水灾以后，我们就很少经历很重大的这样的灾变。那这个时期正是台湾经济发展最迅速的时候，所以我们台湾在什么？在应该是2000年以前的哈，大概呢就是充满的到处是成功的经验。成功的经验让我们很多人以为我们的台湾什么就是这样的安全、这样的安静、这样的这样的不会变动。但是虽然从陈老师一直在提到1990年的这个红叶灾变到1996年的赫伯灾变，接下来那么多的台风所创造出的土石流跟这个变化里面呢，在提醒我们说，我们台湾已经什么，已经要进入到真正的台湾变动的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呢，我们很多人因为我们这个过程里面经济发展，我们全部是都会化，我们全部是生活在都会里面，我们的思考模式，我们所有的运作模式全部是在都会里面的生存，那我们很难去嘛，去跟外界的这个自然再重新的再做连结。而且我们也很明显的，我们现在目前的教育体系就是要把我们训练成一个都会人，那让我们在跟自然的连结跟运作过程中就产生了非常多的问题啊。那这是也是其中一个蛮重要的因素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哈，我们从这样的一个大的。